标题。从圣虚最新章节内容来看，上苍之上最终 boss 原来是盖世魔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罗，欢迎你收看萝卜头糗事乐文看点。今天老罗我仍然继续给大家带来圣虚最新证件的正确接戏和看法，提出看点以及独特的见解。从圣虚最新章节内容来看，上苍之上最终 boss 原来是盖世魔主。从第一部的时间观说起，叶凡、狠人、无始成仙后来到破碎的仙界，应该还是相对和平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其实这是东哥给我的一个误区。在完美中各种黑暗动乱，大家都以为三人组到了仙界就各种打架各种恐怖，如果真的是这样，就和完美的一剑万古太冲突了。因为圣虚还在后，独断万古的一剑都在，尸骸仙帝那么多个纪元过去了还是仙帝，不死老人算上那三个准仙帝，那么多个纪元过去了还是准仙帝，十号成为仙帝是不是超过不死老人了？叶凡每个境界修的是大地经文、至尊经文，后来结合各大地经文开创天地经、天地权六道轮回、天宫残卷六道轮回全演化，开辟苦海，青帝心头血帮化开的万物母系，青龙不死药都是狠人馈赠的，筑基荒古禁区果实，两部还是喜欢遮天，觉得遮天写得好，那完美那么多坑最后结尾多草草了事。还有就是荒应该厉害一点，但他俩肯定也是高层吧，不能因为一隅之地就证明他们菜了。有神开始还在组的带着呢，差不多这个历史就是这个轨迹发展是改变不了的，因为已经存在遮天的历史，那么完美的历史也定下来了的。有完美这个历史，那么未来三人组也必定会去找荒，就是一个莫比斯环，那个面进入都能走完全面。而十号想独自建立轮回复活，身边的人一旦成功了，肯定会消耗很多的特殊物质，导致一些强大的统治者受到影响，甚至有可能这些敌对的大人物怕十号成功建立了轮回，而导致这些统治者过去的劲敌有复活出现的机会，所以对十号进行打压追杀。先帝也不能干预时间，跟黑暗先帝一样受到因果之力，黑暗先帝之所以见到黑暗牢笼，就是怕因果反噬干预时间扼杀天才，结果是因果之力越来越大，出现十号这个变数。不过这反映出先帝之强大已经超出时间之外，这才是真正的永生不灭。于是深坠入黑暗，球突破原有的境界，元神带着潼关渡时间长河，黑暗之体被上苍的意志控制占据了，于是元神隔断万古，留了后手，等待未来的人跟他并肩战斗，独自对抗大恐怖。他化三生来打败 boss 十号、叶凡、楚风。从圣虚最新章节内容情节描述来看，原来小灰灰背后有一个白发盖世王者在帮他渡劫，所以才能安然无恙地来到楚风的世界。此盖世霸气王者不是别人，正是神木中的逆天级王者魔主。从圣虚最新章节内容来看，上苍之上最终 boss 原来是盖世魔主。相信大结局时，魔主逆天复活归来而没多久就被黑暗物质化了，